欢迎收看安全与防身。今天邀请到的嘉宾呢是民宅与商业地产安防顾问、射击教官、防卫格斗教官、美国陆军步枪专家级的射手、战地救生员的 TK 徐老师，欢迎你。 Hello， 你好。TK 哈，我跟你说，我呢今天是搜索到了一个数据，因为呢我发现南加社区的安全形势日益严峻，因为在截止到五月初，在华人聚集的城市几乎是每天都有入室抢劫案的发生。对，那在美国我们华人怎么样呢保护自己、保护家人和保护我们的财产呢？今天呢就有请你来跟大家一起做分享。好，很荣幸跟大家聊一聊这个问题哈。那么首先呢，就是其实安全防卫，尤其是这个居家的安全防卫，在美国其实是已经跟一个很成熟的一个体系，然后大家都会多多少少接受一些安防教育，但是我们华人社区在这一方面是缺失的，于是就造成了华人社区就变成了重点的这个袭击对象。所以呢，那我觉得有必要去跟大家多分享一些这方面的知识。那我们今天就首先先来聊一聊，就是安全防卫的最重要的原则。对，我觉得这一点就很奇怪，因为其实我们在很多场合下都会听到所谓的原则，我们会觉得这就是太理论性太强。那为什么今天我们的分享你还要把它再次的列出来单独跟大家说？对，没错，其实很多时候大家都认为说这是个老生常谈的问题哈。那我们没错，我们要讲的这个最重要的安全防卫的原则就是你的生命安全是最重要的。但是听上去简单，但其实要从两个层面来分析它。第一是从我们真的是我们的屋主的这个个人安全的角度来分析，然后第二呢是要从法律的层面来分析。首先我们先从安全的角度来分析哈，当你能够心里面牢记这个原则，说生命安全是第一位的话，那你就会知道如果有犯罪分子进来了，然后那你就不应该拿着枪然后冲出去，然后对犯罪分子射击，然后要把他们赶走，或者说要把他们击毙。也就是说，击毙犯罪分子绝对不是你的药物，驱赶走犯罪分子也绝对不是你的药物。然后呢，把犯罪分子控制住，然后将他等待警察过来把他绳之以法，这也绝对不是你的药物，而是你自己的安全。那么因为为什么呢？如果一旦你冲出去了，然后那你不知道犯罪分子一共有多少人，对，这个是很可怕的。所以呢，我带来这么一则这个消息，也就是非常著名，在2016年的时候，在 Georgia 发生的一次我们这个华人的这个女屋主哈，对，有三个歹徒闯进来，而且是持枪的啊。那这一个女屋主她非常勇敢的，然后拿着枪就冲出去，然后把他们都赶走了。哎，然后呢，其中有一个犯罪分子被击毙。那如果我们来仔细看这个视频的话，那如果你牢记这第一大原则，说自己生命安全是第一的话，那我们会认为这一个屋主的行为其实是非常鲁莽的，非常不安全，然后甚至有可能就是说导致自己丧命的行为，是我们绝对不鼓励的行为。首先第一，从安全角度上，你冲出来射击，你不知道到底有多少人在外边。你看我们来看这个视频的时候，看到有其中最后的那一个犯罪分子是在这一个女子她冲出来，然后这个犯罪分子从另一个房间这样跑过来，从他的面前跑过去。对，你设想一下，如果这一个女子早出来那么几秒钟，然后这一个犯罪分子从她的身后跑过来的话，那这一个女屋主就有可能受到生命的威胁。对，所以呢，她绝对不应该冲出来去射击，然后更不应该在犯罪分子已经在逃跑之后，然后冲着门去继续射击，然后都没有去瞄准确定你的目标是什么而开枪。那很就是说非常怎么说呢，幸运的是这个女屋主没有受到过起诉啊或者什么样啊，警方认为她是真的保护自己的这个正当防卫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但是那我们现在就要从这个法律角度来分析。那 Georgia 的这个法律和我们 California 法律又不太一样。我们 California 有这么一个就是城堡法哈，那我们这个城堡法呢是相对比较这个保守的一种城堡法。也就是说，犯罪分子进入我的家中，我是可以射击，但是呢还是要一定要在犯罪分子真正对我的生命造成直接威胁的那一刻我才可以射击。所以简单的讲，像 Georgia 这个案件，这几个犯罪分子已经在掉头逃跑的时候，我们是绝对不能够去对着他们的背后射击的。因为这样的话，首先刚才我们说了不安全，你跑出来不知道有多少个人哈，你自己有可能受伤。第二个呢，就是说你很有可能触犯了法律，到最后你可能遭到这个歹徒的家人的起诉。对，然后而且就是说你如果从背后去向一个人射击，当他已经对你不构成直接威胁你还射击的话，那你就构成了谋杀，那到时候就不是安全自卫了。所以这个问题要特别的小心，这就是我为什么这个我们第一次来去聊这个问题还是要去强调的第一大原则，就是
你自己的生命安全是最重要的。那你绝对不是说要以制服歹徒或者击毙歹徒为你的首要目的，嗯，而且你要知道犯罪分子有可能不是单独行动，所以你绝对不应该轻易的闯出来去向犯罪分子射击。然后呢，那具体到底应该怎么办呢？那我们接下来就会给大家再去细讲一个真正的明智的、合理的又能够确保自身安全的一个策略。没错，TK 好，我们这一集呢会有一个系列的节目。那首先呢，我们会跟大家讲到就是关于入室犯罪，它这个一系列我们应该怎么去面对，怎么去处理，包括我们提前应该做哪些准备。没错，那接下来呢 ，TK 还会有许多内容跟大家分享，我们呢也会在下一集跟大家持续的关注。如果大家有任何的安防问题需要跟我们的 TK 来进行交流呢，您可以跟他取得直接的联系。那我们下期节目再会。